国际魔术大师刘谦把张信哲的这一个签名的扑克牌变进了钱包里面，真的非常不可思议，究竟是怎么做到的？我们先看表演后教学。让我们洗个牌，好简单，一张看，一张看，一张看。好，像这个样子啊、哦。嗯，你从里面随便选一张牌，嗯，但是不要让我看到，你自己记住就好，然后给摄影机看一下。啊，随便选一张牌。好，接着呢，这里有一支笔，这个签字，现在扑克牌的正面，嗯，这是背面，那是正面，签名。放上去啊，嗯，不需要做太多手势，你仔细看，有没有看到？看到什么？神奇的那一刻。没有。因为有个皮夹是我一开始就摆在这里的。嗯。你相信你的牌已经飞进那个皮夹里面去了。我说打开里面有一张牌，而它又是你的牌的话，你会不会觉得这是一件很令人精神崩溃的事情呢？会。会，对不对？打开看看就知道，工作没有用，果然有一张牌在里面。嗯，你相不相信这张牌就是你的牌？相不相信？我不信，不信，不信，看看，不信，不信，绝对是你的牌。嘿嘿嘿，很崩溃哎！你不要抽筋，因为接下来还有更奇怪的事情，因为这只是跟你开个玩笑。啊啊！你要过年要开一些小玩笑，但是这时候里面有个更小的皮夹，你有没有看到？嗯，这个我叫它做皮夹中的皮夹。嗯。用来放最重要的东西，这个大的你帮我拿着好了。好，这个小皮夹呢，好，里面有一张钞票，都叫人民币。嗯，那除了人民币在，你有看这边有个牌？嗯，有吧？嗯，如果事情一切进行的顺利的话，上面应该有你的签名，它是你的。行。神奇啊！接下来就是揭秘时刻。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学习一下刘谦老师表演的这个非常厉害的牌入钱包这个魔术原理啊。首先呢，扑克牌是观众随便签名的，那我们拿一张牌做演示，比如这张三美花。那首先第一个手法是一个纸牌魔术当中的一个置顶啊，非常的简单，把小拇指放这边卡住，然后切牌切上去啊，可以分很多叠，把牌切上去。这时候观众的牌保持在第一张啊，这是一个重点。那接下来第二步呢，就是把左手这个牌在拿钱包的时候呢往前推一下，这时候呢我用白纸给大家做演示啊，这是钱包，然后放过来，当左手我们可以看到啊，在这一瞬间非常快的速度把牌拿过来的时候呢，将观众这张签名牌放在了我的右手，这时候呢成功的把这个观众的签名牌放在了这个钱包下面，要从正面看的是完全看不到的，这时候呢刘谦在魔术表演里面加入了你的牌这些梗啊，让魔术变得更有意思，这一点大家可以学习一下。那这时候呢打开时候呢，其实这个原本钱包里面还是有一个这个小夹层钱包，其实全部的机关在这个小夹层钱包里面啊。我们先给大家讲一下，首先牌在这边，这时候呢扑克牌的位置一直是在钱包下面，这时候把这个小夹层拿出来的时候呢，然后把它放在一块儿的时候，把整个钱包拿走，这时候呢你看，那这时候呢扑克牌一直在我这个手，那其实这个夹层钱包大家看似这样打开是有个小夹层，但是它的背部这边是有一个小缺口的，那这时候呢扑克牌只要在这个地方，本来是在外面这样横过来再放进去，那从正面打开看呢，就看到扑克牌已经在里面了，那我们从外面看呢，可以看到这样从外面这样一推，然后推进去的，往里这样一推，好，这时候呢再推一下就进去，那这时候呢背部观众是看不到的，然后从正面打开，好，观众看到的就是这一张签名的扑克牌啊，魔术原理非常非常神奇啊，然后这个魔术道具的话也可以设计出来自己做啊，非常的简单，那这就是整个魔术的原理，希望对你的魔术学习有帮助，喜欢的话记得关注我，我是飞哥，下期见，拜拜。